是我们大量的研究都去从他们作品中读解出一种女性的一种经验，独特的经验。那么狭义的女性写作就是指那些明确标榜她的女性立场，标榜她的女权意识，啊，标榜她们对女性命运的关注，以及对男权中心主义的批判。那么这些作品，那么这在中国是90年代之后才开始发展出来的。那么这样一种历史，我就不必去梳理了。像80年代，我们会把舒婷的诗歌也看成是具有一种女性的一种特征，有女性的一种独特的一种情感和她的一种表现风格在里边。啊，像张杰的小说，我们也认为它表现了女性的一种独特的一种对人性的一种呼唤。张杰的《方舟》里边呢，已经开始强调女性意识了。你将格外的不幸，因为你是女人。但是男人为什么不会说你将格外的不幸，因为你是男人，是吧？天天劳动，天天推磨啊，跟驴子一样，是吧？天天像马一样，是吧？牛一样在劳动，劳动完了以后养家糊口，是吧？然后男人呢，这个还会有那么多的欲望，是吧？又想当官，又想赚钱，是吧？又想找很多的女朋友，结果自己搞得一天到晚这焦头烂额，是吧？东奔西跑，灰头土脸，有的还因此的又被抓起来，又被关起来，是吧？所以这个男人就说，他为什么他不会说你将格外的不幸，因为你是男人，是吧？男人就必须坚强，是吧？男儿有泪不轻弹啊，是吧？男人膝下有黄金啊，是吧？他都是膝下哈，膝下，膝盖啊。我这个南方人发音不准确，我们那个年代的人，这个基本上没有什么语文训练啊，这个不能够轻易的这个下跪，是这个意思，是吧？就男人，他有一系列的对男人的本质化的这样一个规定。你如果不是这样，你就不像男人，是吧？比如说女孩子跟男孩子吵架，要分手，是吧？女孩子的总是骂出的第一句话就是："你还像个男人吗？" 如果像个男人，你就要承担全部的责任，是吧？全部的责任，啊，所以这些都是男女性别上的他的这样一种有一种二元对立，他总是要先把男人跟他本质化。其实对男人的这样一个，我们说这个女人是被男人驯服的，但反过来说，男人也是被女人所建构起来的。那么在现代社会，你会发现，在传统社会，那么男人自我建构，是吧？然后他建构了男性的父权制度这种强权，然后呢有一种对女性的一种建构。但是你发现现代社会反过来，女性也依然在建构男性，而且现在男性社会的建构面临一个强大的一种困难。所以现在在国外有很多关于男性研究，不只是女性研究，是吧？就男性研究，这男性呢？建构也面临的一种困境，面临的一种分裂了。就是说，你这个男性在传统社会中你是强大的，哇，金戈铁马大上官是吧？这个什么匈奴未灭何以家为是吧？8000里路云和月，这都是男性的这种慷慨悲歌啊，是吧？这个当然也有这个，也有男性，当然也有悲凉是吧？也有那种。也有那种柔弱，你像李商隐的那些诗，是吧？啊，锦瑟无端五十弦，是吧？一弦一柱思华年，也很那个，是吧？这个也有那种悲凉。整个说来呢，传统的男性，他是一种高亢的社会中心的责任，达则兼善天下，穷则独善其身的这样一种儒家的入世。那么即使是出世，也是非常。非常飘逸的，所以中国的思想啊，所以在这个他这个斯宾格勒看起来，就是说，在孔子那个时代，中国的思想基本上被穷尽了，这个世界的真理基本上被穷尽了。你要入世，你要领导社会，你读儒家，读《论语》，半部《论语》就治天下了，是吧？何况一部？你要出世，是吧？啊，你要出世。你就学庄子是吧？你这个相忘于江湖，
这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你要思辨，你学老子，足矣。所有的哲理全部都在里面，是吧？大象无形，大音希声，是吧？我一辈子一直用老子的那句话来安慰自己：大臣落阙啊！就大臣都落阙了，这不是因为我姓陈哈，这个大臣都落阙了，何况我们这样小臣，是吧？ 大臣都落阙，你还有什么遗憾呢？你还有什么遗憾呢？都在里面，全部都在里面，是吧？所以这个对这个社会的一种真理，全部都在里面。西方说柏拉图之后再也没有新的思想，就像太阳底下再也没有新的东西一样。但是在中国，是吧？孔子、庄子、老子，你之后。 你还有什么东西？那么这样一个传统社会对男性已经建构完了，但是你会发现，不管是孔子、老子还是庄子，他没有谈到女性。孔子说：“唯小人与女子难养也。”孔子看来是被女性这个伤害的很严重，是吧？ 所以我们无法没有证据去考证孔子的老婆到底是不是天天揪着他，他这个打骂哈。他孔子据说是一个长得比较高大的人，所以这个家庭暴力也不是太容易，是吧？如果大家搞一个话剧，这个孔子在家里挨打遭遇家庭暴力的这个这个剧，但是这个剧估计肯定很难上演。但是这不失为这个孔子为什么说这句话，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奇怪的。 就是他们没有界定女性，他没有界定女性。所有在这个古希腊的这个论述当中，那么德里达的《友爱的政治学》，他谈到希腊的这个城邦政治，兄弟，他谈的城邦政治是一个兄弟的联盟，兄弟的政治。在古典时代，友爱是男人之间的事情，没有女人的事。 就讲友爱，现在讲江湖义气啊，是吧？这个勾心斗角，刚才一个同学说勾心斗角、江湖义气、豪爽，是吧？这个都是男人，友爱、仇恨、仇杀，啊，都和女人无关。整个历史呢，和女人无关，是吧？他无法去界定，女人没有在那个历史之中。男人一直建构了自己的历史。 也建构了自己，所以这倒是留给我们很多的问题。大家看一看，就是当然中国古代有很多的诗人、词人，蔡文姬啊，哈，这个李清照，苏小妹，啊，据说没有这个人是吧？但是又说有，说的额头很高，什么诸如此类啊，长得很丑，但是很有才。 我们传统对女性是说女子无才便是德，但是我一直对这个说法持一个怀疑态度。那么有一年，96年在莱顿，在荷兰，这个因为我一说荷兰，很容易说成河南，那个啊，我荷兰莱顿，李欧凡和我讨论过一个问题，他说为什么中国古代会说这个女子无才便是德？ 我觉得中国古代它有很多这类的说法，这个是一个叫做自我解脱的一个说法，就是开脱的一个说法。就找一个老婆不读书不识字，哎，女子无才便是德，是吧？这个因为过去的也一直不愿意在妇女的教育上，因为过去教育资源很紧缺，是吧？那么他这个所以不让妇女受教育，这是一个。 另一方面呢，就是男子呢找到的女子没有什么不读书不识字，女子无才便是德。但是大家会注意到一个现象，中国古代有限的几个才女，都是我们津津乐道的，是吧？所有关于李清照也好，关于蔡文姬也好，是吧？这个跟还有这个苏小妹也好，是吧？她津津乐道。 还有一个例子，我不一定恰当，大家肯定会反对，就是从宋代开始，宋代那个李师师啊，《水浒传》啊，是吧？
那是一个妓女，是吧？浪子燕青啊，这个那个燕什么？燕书还是燕几道？我也忘了，也是跟他私通，是吧？那么啊，怎么跑周邦彦去啊？是周邦彦是吧？我现在脑子有点乱了哈。不是跟皇帝这个，他跟一边跟皇帝，一边跟这个，就是他躲在床铺底下，等等诸如此类，弄了很多艳词了。就说为什么对李师师，那么连皇帝都要去，到底她有多漂亮？这个很值得怀疑，没有留下照片，是吧？但是我是看过这个《江南名妓》啊，明清时代清晚清啊，这个《江南名妓》的那个照片，我觉得一个比一个丑。我就琢磨他为什么他们名气这么大，其实呢，这些都是才女，琴棋书画无所不能。所以妓女的价格呢，不是以她的漂亮，而是以她的才华，就是说她是不是有才。所以才女还是最受重视的。所以中国古代说女子无才便是德，因为大多数人民得活下去，是吧？得为自己找到这个老婆感到称心如意啊，是吧？大事都不识一抖，是吧？这个然后就说女子无才便是德，他是从这里来的。所以有很多什么糟糠之妻，是吧？他这一类的说法有很多，是吧？有很多糟糠之妻不可弃啊，是吧？这都是要自己为自己解脱，他有各种这样的说法。好像从这里跑到这个李师师那去还是有一点遥远啊，这个我们现在要努力的把它跑回来啊。这个意思就是女性呢，我们对女性的一种界定，对女性的一种理解，在一个这样一个历史当中呢，它是也是被不断的改变，不断的去重新去要去建构它的。那么不管怎么说，一种纯粹的身体的自然的女性，她依然是要和文化发生一种关系，是在文化的一种想象当中去建构它。所以是否有一种超越文化之外的自然人本主义意义上的，我都不能使用自然人本主义，因为自然人本主义这依然是一种文化，依然是一种观念，这样一种女性，所以怎么去理解它啊？这个张星星呢，一般认为80年代在统一地平线上，他是对女性做了一个最生动和最直接的一个表达，因为这里边男女是放在一个对立冲突的关系上，过去表达男女关系还是一个在爱，在相互的一种和谐，在人的一种和谐，人性解放哈，人道主义人性论，在爱情的悲悯当中来建构的。你像这个被爱情遗忘的角落也好啊，爱是不能忘记的，那么这些爱情的位置啊，这些都是这样。但是张星星在统一地平线上把男女之间的这种对立的他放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关系上。那么通常认为这种残雪是中国80年代以来的女性主义意识的开拓者啊，就是最鲜明的具有一种女性的意识和女性的表达风格啊，有女性的立场。那么后来在90年代八九十年代，在相当多的新写实作家中呢，有不少的女作家，她们回到日常生活，你从池莉也好，范晓青、芳芳，她们都是写了这样一个女性，写了女性的一种存在。所以这一点大家怎么去看待？这些都并没有标榜女性主义的立场，但是呢，他们强调了，在他们的作品中，确实也是关切了，尤为强烈的书写了女性的命运。范晓青这个前几年还写了一部小说，叫做《女同志》，啊，但他这个女同志不是指一个那个意义上的女同志，他就是指在政府机关里面工作的女同志，她怎么来成长，怎么来向上爬，就是确实写的这个小说写得非常有意思，就是在一个政治的一种秩序当中，这个女性是怎么脱颖而出的。就很多女干部看了这个小说呢，
就是很不爽啊，好像女性总是靠他们的姿色，靠他们的那种对男性玩弄的这样一个手腕是吧，就是能够在政治的秩序中能够脱颖而出。但实际上我觉得并不是，我觉得范晴这个小说还是非常真实的去反映了在中国这样一个强大的政治的秩序当中，女性她们的困境，她们的难处。而且我觉得她对一个女性的命运的关注是非常的细致的，写出了她们的内心的那种创伤，以及她们自我坚强起来、坚定起来、承担起来的那样一种力量。我觉得是，我对这部小说的评价还是蛮不错，我觉得写得相当不错。王安忆的作品呢，也是写的女性，像她的《三恋》，但她写的最对女性命运关注的最深刻的，我觉得是她的《长恨歌》，这个写这个王琦瑶是吧？这个确实是一个非常一个女性的一生的一种命运，从她的青年时候起，一直到她的一种悲剧的一种终结。我觉得这个作品确实是写的非常的透彻啊，对女性命运的展示的非常的上海，特别是上海的这种女性写的非常的透彻。铁凝的作品呢，其实铁凝虽然说她并不十分强调她的，并不强调她的女性立场，也不愿意把她仅仅作为一个女性作家，但是铁凝的作品中呢，有一种对女性命运的非常独特的一种刻画，这种刻画呢，就是非常生动的去写出女性的另一面，就是女性永远有她的另一面。在她的作品中，女性总是有双重性，有那种非常积极的、正面的、这个符合社会规范的那种女性。你像《香雪》中的香雪，这个《永远有多远》中的白大喜，但在她的作品中呢，有一种另外一种女性，你像《香雪》中的凤娇，是吧？其实她最早的第一篇小说《赵婆的故事》中的小风，是吧？这个她的女性都有另一面，就是那种另类的那一面。像《永远有多远》中的西单小六，是吧？白大醒呢说她实际上她想成为西单小六那种女人。这点我不知道是一种想象还是怎么样。比如说让你们选择女同学哈，我觉得我们是做一种像研究没有关系，就是你们成为一个正面的、积极的共青团员是吧？然后被大家这个这样一个，然后上大学啊，这个品学兼优的这种女学生、女干部，好，还是愿意成为西单小六那种漂亮是吧？能够魅惑很多的这样一个男人是吧，能够让很多男人为他打架出生入死是吧，这个鞍前马后是吧，大家愿意选择哪一种啊哪一位女同学举手对这个问题发表一下见解。好，我们先下课，大家好好想一想，先下课啊。